你一定不知道，把西兰花切碎放在盆里搅一搅，10分钟就能做好营养又好吃的美食，有菜又有蛋，连挑食的孩子都抢着吃。首先碗中打4个鸡蛋，放入焯过水的西兰花、胡萝卜碎和小葱花，倒入300克面粉，加100克的清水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认真的分享美食，有缘看到这个视频了，您就给鼓励一下吧，让我也欠你个大人情，万分感谢。平底锅刷点油，放入面糊，给面糊摇晃均匀，开小火，撒点黑芝麻，煎至两面金黄，熟透就可以出锅了。柔软又好吃，有菜有蛋，营养全面，老人孩子都喜欢，保存起来试试吧。每天不知道吃什么，我主页有更多美食教程哦。